回去记得跟你朋友说哟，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？问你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？鼓励大家，如果你们现在已经坐在大水库钓鱼了，现在又能刷到我的视频，说明你们现在都没有口，那就尝试一下我的钓尾，说不定柳暗花明了，转角就遇到惊喜。什么他妈的叫他妈的惊喜？什么他妈的叫惊喜啊？惊喜就是你在如此大的水域，8米的杆子都像牙签一样小，却能在2米远、2米深的脚下接连钓到2条这么大的鲤鱼。这个灯下黑就是惊喜。这样的大家呀，我不建议大家各位去大水库撒欢儿。第一，气温高，水